现在是2024年2月24日，王博士跟你谈美股外汇。今天呢是中国农历春节的最后一个节日元宵节。今天大家有没有吃了汤圆呢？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本周的新闻回顾。俄乌战争，俄罗斯近日占领了乌克兰东部的战线重镇阿夫迪夫卡，这是乌克兰军队近9个月来的最大的一次败仗。乌克兰目前缺钱、缺弹药、缺人。原来美国答应支援他的600亿美元卡在了众议院。乌克兰士兵们纷纷得了流感，新兵也不够。2年多的战争呢，使得人民疲劳了，招不到人员，撤离逃难的人越来越多了。国际社会认为，如果乌克兰拿不到这笔援助资金的话，打赢俄罗斯的概率是很低的。再来看一下以巴冲突，以色列军队攻击了联合国派往加沙的救援物资车辆，导致救援工作只好暂停。对此呢，拜登强调暂时停火的重要性。英国支援物资呢，首度空投拉法。本周三，以色列表示正在重新尝试与哈马斯达成停火协议，以暂时停止加沙的战斗，并确保被哈马斯武装分子扣押的约100名以色列人质获释。好，我们看一下 Part Two 美国经济的近况。上周呢，美国首次申领失业金的人数是20.1万，预期21.6万，前值21.2万。美国大公司掀起了裁员潮，尽管2023年以来，各大公司，尤其科技公司纷纷裁员，但从近期的劳动力市场来看呢，就业的市场依然非常强劲。因此呢，美联储的降息越来越渺茫了。第三部分，我们看一下本周的美股表现。首先呢，万众瞩目的英伟达财报出来了，它的表现极其亮眼，远超预期。2023年的 Q4，英伟达营收221亿，同比增加265%，净利润122.85亿，同比增加769%，EPS 为5.15美元。同比增加486%。其中呢，在所有的营业收入中呢，数据中心184亿，同比增加409%，游戏业务29亿，同比增加56%，其余的业务呢也小幅上涨。2024年的整个财年的营收为609亿，同比增加126%。每股收益12.96美元，同比增加288%。预计呢，2024年 Q1的营收为240亿，预期呢是219亿。预计 Q1的利润率约为76%到77%之间。英伟达的 CEO 呢称，2025年前，全球各个国家各行各业需求大量的增加，供不应求。受这份财报的影响，周四呢股价大涨，收在了785美元，再创历史新高。华尔街呢对英伟达的股价呢给出各种上涨的预期。JP Morgan 预计股价会上涨到850，而投行中最高呢给出了1200美元的超高目标价。3月中旬呢，即将要召开的 GPU 大会呢，估计会对英伟达的股价会有进一步提升的作用。
第二个是瑞银等机构呢，将标普500的指数年底的目标位设定在5200点到5400点。随着美股行情大涨，机构呢也不断的提高对未来的标普500等大盘指数的预期点位。第三，70%的标普成分股公司呢已经公布了财报，其中呢约80%的公司利润是超预期的，同比增加5%。在主要盈利增长的板块中呢，科技、通信服务、非必需品是3个板块最主要的盈利增长贡献最大的。第四呢，美国商业地产存在风险。近日呢，美国各大银行拖欠的商业地产的贷款有所统计，去年达到了243亿，前年呢是112亿，准备金明显准备不足，准备金呢只有贷款数额的1.4倍，而去年呢是同样达到了2.2倍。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南希·佩罗西，她重仓哪些股？佩洛西呢和她的丈夫呢，一直以来是因为靠着内幕消息炒股而备受股民争议。对于政府机要人员炒股呢，美国曾经在2012年出台过一个法案，叫《停止利用国会消息交易法案》，禁止国会议员和工作人员靠职务中获得的非公开信息来谋取个人利益。然而呢，违反此法案的罚款呢只有$200，而且呢，这个法案在参众两院都是可以被豁免的。所以呢，导致了2019到2021年呢，有66名国会议员和182名国会的工作人员违反该法案，同他们的直系亲属在2021年交易了价值$6.3亿股票和金融资产。这个就说明这个法案的设立形同虚设。既然股民们呢没有办法通过法律来有效的监督这些名人，所以有些股民就抱着打不过就加入的心态，把国会山的投资视作风向标，跟在后面一起追风。因此呢，号称比巴菲特还牛的国会山股神佩洛西呢，就受到了股民的追捧。作为一个名人的炒股，它对于散户投资者们来说呢，就是这样一个风向标。在美国呢，很多的股市新手呢是有一个策略，观察国会现任议员的财务披露情况，从中呢获取股票的灵感。许多投资者觉得，众议院议长南希·佩罗西的股票交易披露报告呢，是一个值得好好研究的一个宝藏。那么我们就来看一下他近期重仓哪些股呢？第一位我们看一下是微软，占9.97%。第二、三位呢是亚马逊和英伟达，各占7.96%。第四位是苹果7.11%。第五位 Salesforce 4.02%。第六位谷歌3.66%。第七位是 ETF 3.65%。第八位是 CrowdStrike 2.33%。第九位奈飞2.25%。第10位迪士尼1.58%。我们从它的一个持股的构成，重仓的一个构成来看呢，以美国的几大科技股是占了主流。这是近期的它的重仓的股的一个构成，但是呢，我们观察一下，每一年它都有不同的一个侧重面。前几年我记得特斯拉、京东这些股票赫然都在这个榜单上，所以佩洛西和她的丈夫也是国会山的投资的风向标，它也代表着近期这些名人他对于这个美股的一些重点的偏爱。今天呢，我想讲一讲美国的高科技行业为何一枝独秀。
这一两周呢，美股市场乃至全球的金融市场都在关注英伟达，他们的涨跌受到英伟达财报的很大的影响。在美股大涨的同时呢，日本、欧洲股市也大涨。那美国的高科技行业、高科技的这些股票为什么会引起这么大的一个影响力呢？首先呢，我们来说，回顾一下人类历史上3次重要的技术工业革命。第一次呢是由英国引领的，它的标志是蒸汽机作为动力机被广泛使用，机器代替了手工纺织业的机械和冶金工业的变革。然后呢，美国和德国引领了第二次工业革命，这个标志是电力和内燃机的发明和应用，出现了石油化工啊、家用电器等新兴行业。第三次技术工业革命也是美国引领的，以原子能、电子计算机、空间技术、生物工程等发明与应用为标志，涉及到信息技术、新能源技术、新材料技术、生物技术、空间技术等诸多领域的一场信息技术的革命。而目前呢，以 AI 人工智能技术为核心的高科技战略，表明美国将要以此引领第4次技术工业革命的决心和实力。世界大国竞争的关键呢是科技的实力的竞争。在高科技领域内，美国拥有世界上众多的领先企业。我们上周谈到的全球10大市值排名中，除了沙特阿拉伯的阿美石油公司和台湾的台积电外，其余8家都是美国公司。8家中有7家是科技创新公司，去掉礼来制药这家医药公司外，6家全部都是高科技公司。所以，美国在科技的发展上是以竞争为导向，以生产研究开发的一体化的优化配置是他们的特色。而美国政府呢，在发展高科技产业时呢，也采取了政府采购、资金支持，甚至打压国际竞争对手等多种产业支持和保护政策，使得高科技产业呢受到精心的保护与支持。比如这一次英伟达财报里，它没有提及的一点是，2023年美国停止向中国、伊朗、俄罗斯出口由英伟达等公司设计的先进的人工智能芯片，以阻止他们获得美国尖端的技术来加强他们国家的军力。因为美国呢对中国的高科技产品的限制的这个政策，所以导致英伟达在中国大陆市场呢大幅下滑，也影响到它的营收和利润。在美国政府禁止向中国出口先进的人工智能芯片之前呢，曾经英伟达在中国的该芯片市场的市占率高达90%。这些先进的芯片包括 A100以及功率很强大的 H100芯片。而美国政府呢，自从2022年9月起呢，就禁止这2款芯片出口中国。其他呢，虽然还有2款英伟达的一个低配版的芯片是为中国市场专门设计输出的，叫 A800和 H800，但是呢，美国政府去年10月也开始禁止这2款低配版芯片出口到中国。所以，这既是美国政府出于政治上的考量，其实也是对美国高科技产业设置的一种特殊的保护壁垒。好，我们第3部分来看一下本周的美股表现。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标普500指数，本周涨幅是1.66%。我们看一下日线，它的线段在生长中，在次级或者次次级别是出现了买卖点。纳斯达克指数本周涨幅1.40%，日线呢走出了一个大线段，然后在次级别和次次级别呢都有买卖点。
道琼斯指数本周涨幅1.3%。好，我们看一下它的日线，自10月27号以来，线段在继续的生长中。本周呢，我们继续选择3个热门股来进行一下技术的一个交易的分析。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英伟达它的周线，本周涨幅8.46%、8.54%。周线级别上呢，它仍然是在一个上涨的趋势中，没有出现背驰。再看日线级别，出中枢一笔的走势呢，出现了中距顶分型，然后继续向上。我们再看一下日线出中枢的一笔是否在30分钟级别呢有买卖点。在30分钟级别呢，中枢上移构建第二个中枢后呢，向下突破出3卖转1买，现向上的一笔创出新高，次级别回落。好，5分钟级别，2月21日呢，同级别分解后已经构建第一上涨中枢，下周可能的方向，第一种回踩没有进本级别3买，第二种下中枢回踩不进出现本级别的3卖，第三种横盘震荡构建更大级别的中枢。好，第二个呢，我们来看一下 AMD， 美国超微公司，本周呢涨幅1.52%，周线级别从2022年10月10日上涨以来呢，它已经构筑了第一个上涨中枢，现出中枢一笔进行中。日线级别已经构筑了第一个上涨中枢，看本级别最后一笔在次级别30分钟是否结束。好，我们看30分钟中枢的最后向上一笔已经结束，向下一笔待定中。最后是5分钟级别，2月22号下午2点15分，同级别分解后呢，已经构筑了下降的第一中枢。那下周本级别可能的3种方向是：第一，继续中枢震荡；第二种，向下突破中枢回踩不进出3卖；第三种，向上突破中枢回踩不进出3买。好，最后我们来看一下特斯拉。特斯拉本周跌幅7.98%。首先，周线级别，自2023年7月17日同级别分解后，向下出中枢的一笔呢，已经出现底分型，本周未创出新高，底分型停顿。日线级别呢，出中枢的向下一笔呢已经完成，现向上一笔构建中。30分钟级别出中枢的震荡走势中。5分钟级别呢，我们看一下2月22日同级别分解后呢，出现了3卖。本级别下周的方向有3种：第一，构筑第二个下降中枢；第二种，回进中枢扩展走势；第三种，向上一笔走势过中枢回踩不进，出现本级别的3买。好，第4部分呢，我们看一下美元对人民币的汇率。本周呢，跌幅了0.11%。首先是周线级别，自2022年2月28日以来呢，同级别分解后已经完成第一个上涨中枢了。在2023年4月17日出现3买后，向上一笔已经完成，现向下一笔出现底分型，向上一笔构建第二个上涨中枢。接着是日线级别，自2023年9月8日以来，出现了2卖和3卖，现在呢，第二个下降中枢已完成，出中枢的一笔回踩进入，中枢在延伸走势中。
接着是30分钟级别，现向下已完成第一中枢的走势，没有出现三脉。最后是5分钟级别，走出了第一个下降中枢，回踩中枢呢没有进，已出三脉。下周的本级别方向可能性有3种，第一种就是回进中枢，继续中枢震荡；第二种是向上突破回踩不进，出三买；第三种呢是向下构筑第二个下降中枢。最后呢，我们来谈一下投资能量学漫谈。今天呢，我们漫谈的主题是2024年买什么股赚钱按照经济发展的周期来看呢，前几年美国经济已经进入了经济衰退期。本来呢，随着这个经济发展的一个趋势呢，它是要慢慢进入经济萧条期的。但是呢，经济学家熊彼特的创新性颠覆告诉我们，按照美国目前的经济强劲走势来看，似乎是在重启一个新的经济周期。美国可以再创新的产业周期，从而提高生产力，拉动需求。靠着未来乐观的经济预期呢，近期美股大涨。那这个乐观的预期的基础在哪里呢？就是这些美股的高科技巨头公司的表现以及未来的潜力。可以说 AI 行业产生了新的经济引爆点。那2024年买什么股赚钱呢？显而易见，我们要买的就是最强的那些股，比如说全球10大市值超大公司、超强的科技股，因为它们具有引领科技发展未来的核心技术。不仅如此，在这个产业链的上中下游，在整条价值链供应链上，提供必须的原材料、零部件，前端的原材料、终端的生产，配套的零部件以及下游的服务销售这一条龙上的所有相关的公司，或者近期被收购合并的公司，我们都可以关注。比如说，英伟达最近收购了什么公司呀？大家都盯着呢。它一动，投资者闻风而动。又比如说，像超微电脑 SMCI，它主营的是服务器和存储系统的解决方案，主要是用于部署 AI 的。像英伟达、AMD、Meta 都会使用它的服务器，所以该股今年以来一路上涨超过235%。从不到300到接近$1000，涨势凶猛，也被称为妖股。所以呢，我们要在关注这个新兴的未来的核心技术行业中呢，比如说 AI 行业，我们按照价值链，它分为很多的 layer，很多的层面，比如说有硬件层其中像英伟达、台积电、AMD，有计算层，英伟达、苹果。AWS，数据层有谷歌云、Palantir、微软，模型层 OpenAI 以及应用层等等。这其中有非常大的公司，也有很多配套的相关的小公司，我们都可以关注它。那看准了这个行业，看准了这些股票，具体怎么买呢？那我的建议就是价值投资加上价格投机，既有投资性，也要注重它灵活的投机性。首先，第一点，这些龙头股回调时买，大涨之后呢，必然有一部分人获利回吐，很多人想要落袋为安，所以对于看中的票，肯定是要等待回调的低点进，不要盲目的追涨。按照我前面技术交易分析的1、2、3类买点入，买点出来了，你就可以进来。1买、2买风险比较大，但是它盈利也比较多。3买呢相对比较安全，但是它盈利的空间呢，相对1买、2买它就相对小。只要做好止损，这3个买点各有优势。在面临技术性回调或者基本面波动的时候呢，
可以短期卖出获利。出现了一二三类卖点的时候，坚决卖出。而且美股呢，它可以随时做多做空，相对呢，中国的 A 股市场啊，它就比较灵活，比较具有弹性。考虑到小波段进出呢，你是可以这样操作的。前一阵子木头姐她卖出了英伟达，买入了特斯拉，这一波操作呢，正好把这一大波的行情呢给错过，就非常可惜。第二个呢，就是要关注这些公司的产业链、供应链上价值还没有起来的小公司，和他们有业务合作、提供零部件等上下游合作的关联公司呢，可以进行投资，就当做一个价值投资。他们适合大佬一起成长，我们渐渐的通过投资他们来投资高科技产业，从而分得一杯羹。比如说英伟达，它虽然股价暴涨，但是它的预期市盈率它只有30倍，按照市盈率看，它的估值不算高，相对于10大市值的其余几大科技巨头呢，它还算是便宜的，是美股市场里最便宜的人工智能股之一，前景好，股价低，市盈率不高，相对价廉物美，所以后期上升空间大。那类似像英伟达这样具有很大的潜力、很看好的未来，但是目前呢市盈率相对比较低，估值不高，股价还是在它的一个估值面相对偏低的情况下，那就要更加着重的关注它。除了这些科技的大公司外，以后 AI 的行业呢会带动更多的相关配套的小企业进入。他们一种是来参与竞争，一种是来参与服务这些大企业的，所以会有更多的投资机会等着我们。好了，今天我就谈到这里了，祝大家周末愉快，元宵节快乐，下周见。